睁开双眼，依偎在你温暖怀中，哭声在空气中流动，面露着笑容。一天天，我渐渐成长，和岁月的霜已在你脸上。无论我去任何地方，您都记挂牵肠。我儿时的衣裳，您还保留在身旁。您心中的希望，就是我能展翅翱翔。每当我找不到方向，您会化成引领的光。每当我遇雪与风霜。节目是您找我吗？还记得我吗？韩红雪，还能认出来啊，真不容易。怎么，国外混不下去了，回来了？小湛，你一见面就挖苦人合适吗？你也别这种态度对我。当初就是因为你不愿意跟我一起出国，我们才分手的。当初我就跟你说过了，就算我们一块出国了，也只能是给别人打杂的份儿。你看我们那些同学，那些出了国的，哪一个混得好了？全部都是打肿脸充胖子，实在混不下去了，都灰溜溜的回来了。啊，行，对。你说的话都应验了，像我们这种所谓的精英，到了国外连给人打杂的份儿都没有，有的还在温饱线上挣扎，混得再好的也不过是中产阶级，很累很辛苦。不像你们这些留在国内的都混成事儿了，你高瞻远瞩，你爷爷是将军，当年你就知道中国将来能飞速发展，我们只是佩服，佩服得五体投地，行了吗？这跟我爷爷是将军一点关系都没有。你还有什么事吗？没事，我先回去了。小湛，行了，我也不跟你绕了。你让我看看孩子，行吗？你什么意思啊？知道，当初不应该把孩子留给你们。其实我很多年前就后悔了，但是我没办法。我当初刚到欧洲就发现自己怀孕了，那边是不允许流产的，是犯法的。我只能把孩子生下来。我生下来，我一个人也不知道怎么办。我知道孩子留给你们，肯定给你们添了不少麻烦。胡说八道什么呢？什么孩子？谁的孩子呀？还能有谁的？韩红雪，你是不是疯了？你什么时候给过我孩子？我十几年根本没有见过你。肖战，你是不是疯了？我亲手把孩子给了西城，你的梦中情人。老猫和小猫一块儿在河边钓鱼。妈妈，哥哥为什么还不回来呀？哥哥还在上学呢。学习太烦人了，清晨以后就不上学，每天和妈妈在一起，行吗？行，那以后就没有小朋友跟星辰玩啦，因为小朋友们都要去上学。跟妈妈在一起最好玩。那妈妈老了呢？妈妈老了，星辰也要跟你在一起。我永远爱妈妈。哎呀呀呀呀！真听话。妈
妈，我要吃苹果。嗯，客厅里面有，你自己去拿一个。慢点啊。西城，好久不见。小镇，我真是到哪儿你都能找到我。其实3年前我就知道你住这儿了，只是一直没敢来找你，因为我不知道该怎么面对你，也不知道见了面以后该说什么。你怎么找到这儿的？你帮那些老客户做企划，他们告诉我的。叫肖叔叔。肖叔叔，你好呀。你好，丁丁。你叫什么名字呀？冯星辰。冯星辰，这名字真好听。他真像你，比他好看多了。刚一离开北京，我就发现自己怀孕了。这么些年，一个人带孩子很辛苦吧？也没有，之前带过一个嘛，有经验。那个男孩呢？是谁的？你这么问不太礼貌吧？韩红雪回来找我了。